哪个先来啊？怡红公子在此伺候着。哎，我记得那一年是恒无君是第一个。是我。来，我来。来，姐姐给你。姐姐，待会儿诗会完了，我想跟你说会儿话。胭脂洗出秋阶影，冰雪招来露气魂。但即使知花更艳，愁多焉得玉无痕。真是好，不得了，怪不得曾经品鉴为第一。恒无君的诗啊，含蓄浑厚。他写白海棠，洁白素雅，洗净胭脂艳色，以冰雪为灵魂。若是多愁善感，便难免留下斑痕了。恒无君的诗最是懂得但即使知花更艳的道理，便在日常越加品格端方。就像老祖宗生前说的，竟是个不爱花粉的，这才能写出这篇大作。你们都听听他这张嘴，我不过不经意地写了句“愁多焉得玉无痕”，他就以为是嘲讽了他，这一大套来对我。薛姐姐既要的是玉无痕的话，那便只有眼向云霞，赤条条来去无牵挂。嘿，赤条条来去无牵挂，赤条条来去无牵挂。二爷，宝琴啊，去请太太过来。是。你要知道，赤条条来去无牵挂，你其实是做不到的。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只要妹妹在，我总是有牵挂的。那就还坐在我身边，别再乱跑啊！看把双儿姐给急的。我就是觉得好玩，很好玩啊。下一位，该是咱们枕霞旧友上场了。好，我来。横指接通罗闭门，野移墙角野移盆。幽情欲向嫦娥诉，无那虚郎月色昏。当年我就说枕霞旧友这首诗最是难得，你看他写海棠，大有伪装诗意，若有若无。在他写来，这海棠花原是很寂寞孤单的，却偏偏的透出了一股豪情。那野移墙角野移盆，岂只是随遇而安呢？简直就是虽泰山压顶，而安之若泰呀！这诗还真是写得好。最难得的，3年前的诗，竟好像3年后的自况。枕霞妹妹家遭逢大难，若不是这种野移墙角野移盆的气度，又如何应付得来呀？品评此诗，你我总算气味相投了。好了，那接下来的一个应该是萧玉妃子了吧？半卷相连半掩门，碾冰为土玉为盆。偷来离蕊3分白，借得梅花一缕魂。哎，林妹妹写得好，这首诗第一，当得第一。那是，就凭偷来离蕊3分白，借得梅花一缕魂这一句，这又是偷又是借的，就该是第一了。哎，就不知这偷的是哪个，借的又是哪个呢？恒无君当真不知，果真要请教。海棠白净如同梨花，风韵可比梅花。宋人卢梅坡有雪梅诗，梅须逊雪3分白，雪却输梅1段香。我偷了它3分白，
宝琴的先祖也有诗集问世，其中有“清寒豆蔻三分露，微漏莲花一线香”的诗句，我借了他一线香，如此而已，都叫恒无君见笑了。哎，好，这首诗第一！我这个社长还没说话，你倒给定案了。再说了，你怡红公子的诗呢，也得拿出来参评。哦，该我了。初遇太真冰作影，捧心西子欲为魂。独以画栏如有意，清真怨敌送黄昏。3年前，咱们如何品鉴此诗的，恐怕都忘了吧？这哪里是咏海棠啊，明明是真真切切的在写一个人呢。哎，姐姐看出来了，那你说说我写的是哪个？真的能说？哎，不许说，不许说。好，不说就是。你们看，这又是初遇太真，又是捧心西子，这到底写的哪一个？恐怕瞎子都瞒不过。哎，像，妹妹学的真像，太像了。好啊，我总是护着你，你倒来埋汰我。哎呀，好姐姐，这可怨不得我，要怨啊，只能怨爱哥哥描摹的太真了，是不是？人家这诗里藏着的可不只是这个呢。那到底藏的什么？小姐姐快说呀，快说！曲姐姐，你敢说？哎，对，姐姐快说，我还写了什么？宝琪，你真是疯痴了吗？哎呀，原来都看不出来啊！再仔细想想，那清真怨敌的真是个什么物件啊？什么物件？是捣衣石嘛！好啊，是姐姐，你明知道宝琴是个口无遮拦的，你偏要把她的诗解读出别个意思来。我呀，不会解出别个意思，我只是说她的本意。月光下，婚后的女子在河边捣衣，柳树下伴着思念的笛声，望着远方，他们这是在做什么呀？盼望着自家夫君快些回家呢。对极了，我就是这个意思，我的好妹妹。宝琪，你这个不争气的，你这个不争气的，你竟然不维护我，反倒向着他们，你这个不争气的，我打你！你这个不争气的，别闹了。请太太安。哎呀，母亲大人怎么来了？我正玩着高兴呢。怪不得这些天我总是悬着心，还真是风痴了。母亲说哪个呢？哪个风痴了？啊？你说的就是这些树开花了？是太太。凡事顺者昌，逆者亡。草木之运不时而发，必是妖孽。以往我儿有宝玉护身，妖孽不敢为恶。宝琴丢了玉，再也镇护不住了，这妖花就开了。母亲，这不是妖花，这些都是好花。你们可倒好，宝琴丢了玉，你们反倒不知审慎，搞这等妖花诗会。母亲又讲错了，这不是妖花诗会，这是海棠诗会。若不是双耳忠心，派人去告诉我，我还蒙在鼓里。开这妖花诗会，是哪个的主意啊？太太，是我。我就知道，但凡这园子里生出什么事端来，在背后总有你操纵着。太太为何这样说？母亲大人，不是他，是我。我见着海棠开在怡红院里面，就让大家过来开诗会。住口！以往你惹是生非，有老祖宗护着你，别个不敢言语。如今老祖宗不在了，我可不会万事都包庇着你，让你错会了意，以为自己就是这家里的主子了。太太这样说，我不敢承受。你是不敢承受，你还不是真主子呢。你别以为
我不知道你这心里头是怎么想的。我心里如何想，太太倒是说说，我还真想听听。放肆！你还敢顶嘴？万事绕不出一个理字。我不过召集姐妹们开了回诗会，如何就成了惹是生非的？倒请太太说个明白。好妹妹，咱们不说了啊！太太不会说明白的，她就是要糊里糊涂的，这才好下手。看看看看，你总算明白了吧，妹妹？亲哥哥，我好委屈，好冤枉。好妹妹，我知道。咱不委屈，咱不哭了，咱们这就走，咱们这就走啊！来，反了，简直是反了。双儿，是你让丫鬟们去把宝琴的东西都给我收拾出来，以后她就住到我那儿了。那我林妹妹也一起去住。这些妖术，找园子里的花匠来，把他们都砍了。是。君儿，你过来。你带着宝琴跟我一起走。是。宝琴，咱们走吧。妹妹，你放心，我会带你好好照看她的。林妹妹不去，我也不去。你若是不听话，别怪我换人来，绑也要把你绑过去。我不去，我要跟林妹妹在一起。我不去，我不去。林妹妹，亲哥哥，林妹妹，你去吧。过不多久，我会去看你的。来，二叔，你来跟我玩吗？二叔就是来跟你玩的。好了，下来啊。来，坐下来。玩什么？咱们玩拍手啊。好。来，你拍一，我拍一。哟，这不是我秦兄弟过来了。秦兄弟，小孩儿。凤丫头，来，该你拍二了。来，你拍二。那边。凤丫头，你吩咐下人把西厢房给收拾出来，以后宝琴就住在那间房子里。我只要双儿和麝月跟了过来，若是不够使唤，我身边的丫鬟也可以帮忙。好，明白了。石头剪刀布啊！都听到了吧？赶紧忙活去吧，快去！我赢了！再来啊！石头剪刀布，你看，姨妈为什么这么急急忙忙的让秦兄弟住过来呀？这还用问吗？你瞧他那个风痴的样子，原本就是丢了玉闹的，又有妖花蛊惑的。我要是再不管，难道就让他这么毁了不成啊？傻大姐，太太，给我看住大门。以后不准宝琴出去。是。慢点。小心啊，别摔到了，慢点跑，小姐。几圈了？4圈了。还接着跑吗？6圈了。自从你嫁到郑家庄后，我始终避着你，是因为有些话我不能对你说，所以不如不见不说。那今日是可以说了，我的事儿仍是不可说，但是倒不妨说说林姑娘。今日太太举动异常，细究起来，若是老祖宗还活着，太太不敢对林姑娘这样。大概对老祖宗当年秦儿平儿的话，太太始终不满，今日终于发作出来了。你能这样说，可见你对林姑娘是关切的。以往在这园子里，有老祖宗疼爱着我们俩，可那种寄人篱下的心情，
也只有林姐姐和我是相通的。我想出点力，你说该怎么帮才好？有老祖宗当年的话在，太太要想拆散这平儿、晴儿，不准他俩结合，怕是也难。虽说林姐姐和我都是寄人篱下的，可我总还有个亲戚在身边看护，要出嫁也有嫁妆。可林姐姐就不一样，她先是没了娘，又没了爹，连嫁妆也没得一份儿。这在那些势利人的眼里，难免是被人看不起的。日后若是太太那边生了变更，怕是也要在嫁妆上做篇文章，这就成了拆散晴儿、平儿的理由了。那就给林姑娘弄一份嫁妆，堵住他们的嘴。七姐姐，我说句实话，虽说我嫁入了王府，可这使用王府的钱，我是一丁点权利都没有。你有这份心就好了，我没说要你出钱。难道齐姐姐有钱？这是另一个秘密。霞妹妹，我这么跟你说吧，你的夫君琛贝勒爷，他不是你夺过去的，所以我从来都没有恨过你。他和我是让那些秘密活生生给拆散的。齐姐姐，你说的这些，我怎么都听不明白啊？唉，这家里的事情啊，我原是不大管的，可宝琴是我的命根子，我不能不管。如今宝琴出了园子，搬到这边来住，那丢玉的事儿再也瞒不住老爷了。回头啊，我跟他说就是了。坐吧。宝琴这风痴病啊，虽说明知是丢了玉闹的，又或是那妖花作祟，可还是要请个大夫来瞅瞅，先给他吃些安神定魂的药也是好的呀。是，我这就去安排。当务之急，一定要把那块玉给找回来，少不得先要求签问卦，再派些人去当铺里找。若还是找不到，就悬出赏格，画出那玉的图样，到处去张贴。如若不然，宝琴真成了风痴，你让我可怎么活下去啊？姨妈放心，派了人使了钱，总会找得到。就是啊，那捡了玉的人呐，会算账。但愿如此。日后宝琴那边还得要你多照顾些，我才能放心。是，姨妈。你看我这个像照片上的吧？别告诉我，我觉得跟这个不一样。哎，假的！我这是真的，跟你家照片上的大小相似。这么多人都捡着了啊！就是啊。老爷，这是在做什么？您还不知道啊？秦二爷的玉丢了，太太就让贴了招贴，上头写着玉的大小式样颜色，这要是有人捡了送来，就给1万两银子，送信的给5000，这不就来了这么多人，全都说捡着二爷的宝玉了。可就算真捡着了，也只有1块吧。这太太就让小的在这儿先检验一道，见到靠谱的，再拿进去给太太看看。真是孽障！这玉丢过一回了，如何又丢了？可有靠谱的？哦，这人手里那块玉好像是二爷的啊。老爷，您看我这个，小的不敢确定啊。我待会儿进去请太太再看看。那就不用等了，这就拿进去瞧瞧吧。哎，好，老爷，你们在这儿再等等啊。你来，好。
老爷，方才这位小哥他瞅了，这块玉是真的。哎，我可没说你手里那块是真的，我是说可能是真的。怎么要赖账啊？这不是你府上的招贴吗？写明了送来的给1万两，你们可不能耍赖啊！你们要耍赖的话，我就把这块玉给摔。慢着慢着，既然是真的，你倒拿过来给我们看看。不行，就在我手上看。如果是真的，你们一手给钱，我一手给玉。那你得把包打开，好让我们看呢。那你过来看吧。瞅瞅，是不是真的？这自然是真的。这看上去倒很像是真的。这块玉，我曾经拿在手上细看过。这玉倒像是真的，可是里头的宝色不大对头。哎，不让秦兄弟自己来看一看。来人呐，叫宝琴。是。哎，我说你们倒快点认呐！啊，宝琴，宝琴，你的玉有了。凤姐姐又哄我。真的，就在那人手上，你看呐。你看。哎，假的。哎，这位爷，小的这玉千真万确是真的。宝琴，你都没有仔细看，怎么知道是假的？我的东西我自是知道的呀。这真是真物件，你们偏说是假，我就知道你们要赖账。放肆！你撒什么疯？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这玉是我家秦兄弟从娘胎里带出来的，他说是假的，那就一准是假的。可你既是不服，宝琴，你来说说，他手上这块玉假在哪里呀？哪儿都假。我说这位老哥，你就招认了吧。我捡的这玉跟你们招贴上画的一模一样。你们既然要赖账，那咱们就拉倒。那我可就摔吧。我可真摔了啊！哼，若是假的，你摔了也就摔了；若果然是真的，摔了它，你还想活吗？来人，在，把他绑了，送官府。到了衙门里，看他怎么说。是。别送官，我招。松开他，让他说。太爷，夫人，是小的一时穷其无奈，才想出这么不要脸的勾当。小的这个玉是花钱自己做的，如今献出来，就孝敬府上的哥儿，拿着玩吧。就给您拿着玩吧。你个不知死活的东西！哎，你也不瞧瞧这什么地方？谁稀罕你这臭东西？是，抓起来！等等，让他走吧。狗囊的，还不给老爷磕头先？等我心脚呢你！多谢老爷饶命，多谢老爷饶命。让外头的那些人也都散了吧。是。那玉果然有灵的话，总有一天他会回来的。圣旨下，赵府听宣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李家罪产之案来龙去脉，朕十分清楚，所以不予言办。希冀赵府作速自查自剿，以减免其罪。然此案至今牵延太久，赵府如此敷衍，朕乃一律宽大，可以服群臣而镇朝纲。经朕传旨于赵府，以严厉申斥，钦此。恩师，罪臣如此辜负皇恩，皇上对罪臣仍不过申斥而已。罪臣真是愧对皇上啊！确实皇恩浩荡，皇恩浩荡啊！可是恩师想如何处置啊？我想绝不能再拖延下去。府里大约总有些值钱的东西，
先把他们卖了，或能抵偿些罪产。恩师真是严以律己啊！但是恩师府上所有的那些珍宝，必是祖传之物，若随便变卖，卖不出价钱不说，若所归非人的话，这不是白白糟蹋了这些宝贝？那京堂大人的意思是？哦，恩师是这样，在学生府上有个颇识宝物的幕府，名叫叶子生，以前做过古董商。恩师出手之前，不妨先让他看一看。好，好，好，我这就回去预备着。啊，告辞。哦，恩师慢走。府公府的珍宝，京堂大人总算能一窥究竟了。哼，你的老本行，帮我把把关。若是有上好的呈词，你可千万别放过去。世上珍宝千千万，可我最宝贝的只有呈词。哎，还有一样。什么呀？美女。这里放着几件西洋来的物件，请两位一观。好，好，请。好。请啊，京堂大人。哎呀，好东西，真是好东西啊！可能摸一摸？货与实价，请便。哎呀，这围屏上镶嵌的虽说不是玉，却是绝好的萧子石啊！这每一扇上雕刻的花鸟，都形态各异呀。哎呀，所以此围屏题为“花鸟奇石”。这是国画之风，镶嵌手法却是西洋的。难道是当年圣祖康熙爷建圆明园时请入宫的西洋工匠所为？京堂大人，你这位幕府师爷，果然了不得啊！还请子生先生给荐出个价来呀！我的估价没有5000两银子，赵大人不要出手啊！好，好，好，啊，里面还有，请。哎呦，哎，好。哎呀，这西洋钟也是豪门大户到处所求的稀罕玩物。这一件嘛，做工极为精巧，怕是从宫里流出来的吧？那所值几何？我的估价也是5000两。好，哈哈，请。哎呦喂！给我。啊，这是母珠。难道这便是世上传说中的子母珠？正是。请看仔细。哎呦，真是，哎呀！
不必说了，赵大人，没有1万两银子，没人拿得走这么好的东西。好，我就照子生先生说的办。啊，请。不知两位可见过这个？奇怪，不是棉纱。哦，子生先生不愧是行家，这东西叫胶敲杖。哦，这里头还有2折。这么宽大的帐子，只有高屋里才能够张得下。哦，此乃胶丝所制，暑热天气张在堂屋里。苍蝇蚊子一个不能进来，又轻又亮。哦，哎呀，果然是好东西。这胶销杖至少也值5000两。好，那么京堂大人和子生先生是否有意收藏啊？哎呦，恩师真是太抬举学生了。恩师屋里的这些个宝贝，学生无一不是垂涎3尺啊。但是要收藏的话，也得有这个财力，可学生哪有啊？就是那豪门大户，他也收藏不起呀。既是如此，那还望两位帮我留意买家，且多多介绍。好，我这里先谢过了。哎呦，理当如此，理当如此。遍青山啼红了杜鹃，祁煜师傅来了。魔外烟丝最软。我家姑娘不知道怎么不高兴，也不搭理人，都好几天了。春归怎站得歇？林姑娘，真是好闲情啊！平插映山紫，炉天沉水香。林姑娘，这不是待客之道吧？我累了，我不过来跟你说说话，不会让你更累。我还有活计要做。哎，平插映山紫，炉天沉水香。这2句说的不过是插花焚香，倒不如啊，鉴赏一下我给你带来的一件好东西。哪有你这样的人啊？人家不爱搭理人，偏要强迫人家。对了，我今日还就强迫人了。喏，这杯子还真是雅致。原来你也是个行家。家父生前也曾经喜好过这种成画斗彩瓷。那你可知这杯子的名目？顾才思意，总不离一个红字，一个紫字。姹紫嫣红杯，送给你的。这杯子有名目，送给我却是没有名目。没想到你也俗，既送给你，你收下就是，还要什么名目？难道是送我的嫁妆？你说是什么，它便是什么。你怕我没了嫁妆，就嫁不出去了。好妹妹，你和宝琴的婚事，那是老祖宗生前准了的。照理儿说，没人敢更改。可是，这女人出嫁，总要有点嫁妆。若是一点都没有啊，恐人家看不起。还说我俗，你这个坎外人才最俗。还不是为了你，为别个，
我也俗不着。七姐姐，我领你的情，可我的心事，你还是不能领会。人人都以为我是个清高的，不懂金钱上的事情，可他们不知道，家父生前是言官，金钱过手的景象，我从小是看到过的。就是这府功夫，也未必比得上。2年前，家父去世后，连二爷带着我回南奔丧。你知道，我家里只有我这一根独苗，家里的产业资财不留给我，又能留给哪个？所以，我当时虽然悲伤难解，可家父留给我一笔巨大的遗产，这件事我是知道的。只是连二爷说，这等杂事情让我不必操心，都交给他来处置。这是为什么？那么一大笔遗产，好歹也该问一声啊。偶尔倒是想起来过，凤姐姐操持这个大家，总是拆了东墙补西墙的。我那些在连二爷手里的家财，他大约都贴补了家用，也算是派了大用场。可这怎么说，都是你的钱财啊。我知道，本也该问一声，可我总是想不起来。想不起来？七姐姐，在这园子里，你我最知心，也只有你才敢说我心眼小。我虽然不高兴，可我知道你说的对，我的心真是很小很窄的。自从到了这园子里，我的心就只装得下宝琴一个，其他的人凭他是谁，其他东西凭他是什么，在我心里再没了地位。那我呢？我在你心里是个什么位置啊？你又气我，让我难看。好了好了，她是不是嫁妆我不管了，反正我送给你了。我就知道，我闻到了它的味道。老师啊，不速之客，还望见谅见谅。老师请坐。啊，好。是姹紫嫣红杯。普天之下唯此一只啊！这釉下青花，这釉上是五彩，鲜红色，美艳如雪呀；姹紫色，娇如赤子啊！